大家好，我是阿斌。变频冰箱跟普通冰箱到底有什么区别？今天我来拆解一个变频冰箱给大家看看啊，走吧。今天就给大家介绍这一款啊，这个是一个松下的，只要有这个标志的啊，都是个变频的。有的人家空调上面也有这个标志。啊，这是它的一个内部。下面呢，这个是个风冷的。像变频冰箱跟普通的冰箱有什么区别呢？就是说它这种就是温差比较小，压缩机基本上不会停的。也就定频冰箱，就是说如果温度到了，它压缩机就会停掉，然后温度上升了，压缩机就会工作。所以说这个温差相差的比较大。现在我们看一下它的后备情况。你看这个出厂日期啊，是个2006年的，所以说用了10多年了，比较老了。它这里有2块板子啊，一个是控制板，一个是一个变频板，然后变频板分出来3根线，直接到这个压缩机上面去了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后面的2个板子拆出来看一下，然后再把压缩机下面也拆出来看一下啊。刚刚看到那个图上面就显示了，这块是个控制板啊，这块是一个变频板。像这边这是供电的，这就是一个7805给这个控制板供电的啊。这3根线就是给压缩机供电的 WVU 啊，然后这边是一个变频模块、整流管、保险丝之类的。这个也是一个7805啊。然后我们现在看看这个压缩机啊，你看这边是一个 DC， 说明这个就是一个直流的。它这个伏啊型号是一个600的。现在我们把压缩机边上这个壳子打开看一下啊。你看一下啊，打开了这里一个热保护，然后这边就是一个接线桩啊，这边什么东西都没有了。像普通的冰箱啊，一般呢这边有一个热保护器，然后这边一个启动器，或者启动器这个边上还有个电容的。像这个变频冰箱，它不需要电容，也不需要启动器啊，它是靠直流电压来启动这个压缩机的。这边还有个电磁阀，反正这种那个变频冰箱吧，大概就这么些东西啊，就是跟普通的冰箱就多了一块变频板，压缩机是个直流的，然后这边没有启动器啊，反正就是这些差别吧。有好多朋友问我啊，所以说今天我就拆一个给大家看看，因为现在像我们搞维修的，一般来说定频的冰箱比较多，变频的冰箱接触的比较少，所以说今天来给大家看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了啊，再见。